最近有好多客户问说，杨姐，你家的鸡蛋这么好吃，然后都喂的啥呀？然后我给大家介绍介绍，咱们这蛋鸡吃的都是啥？看看现在为啥说纯粮食喂养呢？这个是玉米，大家也都知道。这个是啥呀？就是小米那个抛光的面，所谓就跟糠差不多这个东西。然后还有这个就是咱们一直强调的，就说咱家的鸡吃松汁儿，然后有好多人说咱家的鸡蛋吃出来是松香味儿，这个是松汁儿。这个是啥呀？黑乎乎的，这个就是加那个葵花籽儿那个油的油渣子，是油炸完了过滤完了喂的这个油渣子，就这些个和到一起，咱家鸡吃的就是这些东西，一点儿然后那个不好的东西都没有，都是纯粮食，大家然后吃着也放心，吃着也开心。